观圣帝君伏魔真经，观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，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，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，君临天下成事现，赏善罚恶见世人，伏虎降龙加邦镇，威灵显赫三界经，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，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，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，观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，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尘显灵，二目守玄真人佛性，敬天礼神善心福音，手提和童子害怀抱，金钟贯日一片丹心，焚香祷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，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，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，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，辟除异端分别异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，顽固丧志顽人丧命，戒除抑郁勤奋耕耘，若存恶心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客欺哄愚蒙，比见弱小事权入善，以赴压贫利令智昏，犯者反省速勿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，凭借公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罪障万身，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肆虚弥佛家一文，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，克己俊言难处下手，文恶装聋文道明聪，存阳醒茶心存未尽，除恶勿尽斩草除根，剃粗浮躁气盛声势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，至诚无习暗示无欺，二六慎独时刻战兢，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以忠以诚，无欲而刚有道而正，法效白水一身洁清，民不伤察直不进账，大中至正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敬以修身，与汤醉己节奏醉人，不信一说行无偏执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，无灵凡界飞鸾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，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物但改不有二心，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则民德风，曾子三省客足替己，黄香枕清夏凉冬温，一日三朝文王定省，枯竹生损梦中成名，百孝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衣于亲，家有父老不立为强，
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，爱尽事亲，德教百姓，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，事为效忠，同气连枝，长枕大辈，兄有弟恭，今有玉坤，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，家言义行，婆媳妯娌，妇德有嗣，鸡肠鸟肚，姑嫂不宁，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，非是吉星，夫和妇顺，如古琴瑟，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，取有弊端，不交寡信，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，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，直量多闻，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，愿立道宏，军人臣忠，国有真祥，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，敦仁秉德，以化暴力，修理臣义，君臣一心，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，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，屈原胆沉，不污德品，正歌代旦，精进不懈，范言直谏，唐有魏征，今时古月，今月古人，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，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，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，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，纤尘不玷，烈火纯青，天地凭谁，千古常在，星斗为耳，万世长存，习有孔圣，周游列国，推道迅俗，天下启蒙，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，十六字诀，守乎一城，孟子性善，四端之发，心别义利，一生大功，其为器也，配义与道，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，苏武困胡，历时九载，汉桀手握，心在朝廷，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，饮血吞瞻，不灭忠心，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，忠臣一守，宁臣力取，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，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，乐舞木匠，精忠报国，十二金牌，何惧死生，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，满江红忠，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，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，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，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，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，陆祖金公，合同印证，赖何以是，独忠一心，工长仔细，八卦如晦，大开普渡，芸芸众生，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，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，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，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，大节不渝，渝义殆尽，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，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
无忠义者无道德根，真修道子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念发言行，是皆或搓底力琢磨，四毒八邪荡然无存，穷不失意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立德立品，真谛妙理金笔垂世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，伏魔真经日日持诵，主境存诚必有感应，虔心跪拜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日夜遵行，心宽体盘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，妖字不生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七彩祥云，逢凶化吉遇灾成祥，尊经孝行转运改命，经传千秋远者积卧，诵念行久美大圣神，伏魔真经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充塞满盈，唯独无气意气精忠，唯独无形成就大功，一心贯彻以心印心，九六乾坤彼岸同登，心哉勿呼时候熟。